听说，人的灵魂生而残缺，唯有邂逅真爱，才会变得完整。从今往后，我的心就正式交给你保管了，望你珍而重之。我想听一听你的理解，可以教教我吗？这场演出也属于你，是献给你的。我希望你能喜欢。我有预感，这是一趟美好的旅程。为什么你永远都能出乎我的意料？抱歉让你陷入这样无助的情况，不过我可没打算失信于你。看样子他还是挺信任我的。我曾经也有迷茫和混乱的时刻，直到遇见了希望般的星星。你认为灵魂存在吗？是或不是，就由你亲眼来确认吧。爱，让人盲目，让人无法自控。当心！是我，我来了。今晚，你就是舞会的主角。这个夜晚，与你的共舞。是我迄今为止最完美的演出。坐稳了吗？我总觉得听着你的声音我会骑得更顺利一些。你现在你也要小心了，或许会有不太好的结局吧，但这不重要。重要的是你会赢。看来对于我的邀请你已经有答案了，他可以参与更深度的调查。都今夜路夜攀有等属于我，未定的希望却是注定的光芒，照引我的心到黑夜退去，愿我骑上我马背的女孩，也是我指派魔术的第一个观众。以前我还从没这样用过我的指派，我心甘情愿地为你挡去一切伤害，哪怕自己会留下永久的伤痕。我也会不由自主地向你展露我的脆弱，换取你的温柔与笑容。